禅师、各位组长、各位领任、各位浅显大德，大家晚安。我们现在开始恭诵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。圣贤之门正道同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尘世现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五谷祥隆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必成显灵。二目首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子亥怀抱，经中贯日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文人丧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视权入善，以富压贫利令智昏。犯者反省恕勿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罪障万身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事须弥佛家一文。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。克己俊颜难处下手，文恶庄容闻道明冲。纯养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。事成无息暗示无期，二六慎独时刻赞经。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患内相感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。法笑白水一身洁清，名不伤茶食不逆诈。大忠至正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青天白日。奉公正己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静以修身。履汤罪己节奏罪人，不信一说行无偏志。视听言动合乎中庸，无临凡界非鸾显化。修身阐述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。过误但改不有二心，再论人道纲常伦理。仁孝利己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则民德风，曾子三行克足悌己。王乡正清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文王定型。枯竹生笋梦中成名，百孝经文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采衣娱亲，
家有父老无力为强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长枕大被，兄有弟恭，亲有玉坤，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加言义行。婆媳妯娌，妇德有嗣，鸡肠鸟肚，姑嫂不宁，空中照摇，无中生有，一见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和互顺，如骨琴瑟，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，不交寡信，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，益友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军人臣忠，国有真祥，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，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平。战歌代旦，精进不懈，犯言直谏，堂有魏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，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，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，千古常在，星斗惟尔，万世长存。其有孔圣，周游列国，推道训蜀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，16字诀，守乎一城。孟子信善，事端之发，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无道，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苏武困胡，历时9载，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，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义守，命臣力取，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乐舞木匠，精忠报国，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，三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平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，奈何已是炉中一星。弓藏子细，八卦如晦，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不信不威，无耻之人。大节不渝，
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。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。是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贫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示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。主敬纯诚，必有改变。虔心跪拜，持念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庞，精气神聚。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呈祥。尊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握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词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登。轻灾勿忽，十叩首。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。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正开雾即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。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。浑圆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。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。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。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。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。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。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事灵童查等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。赦罪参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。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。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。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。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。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造起遮日月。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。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。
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赐令记下生，烧符难言归正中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李立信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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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天恩师德后学今晚导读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，晚安，感恩。谢谢立信姐，谢谢各位，感谢前贤慈悲，感恩护家的慈悲，感恩各位典藏师慈悲，感恩各位领队、各位护领院慈悲，各位领队、各位护领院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团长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晚安。谢谢各位前贤，晚安。晚安。大家晚安，拜拜。晚安。